为什么辟谷需要七天？三天不行吗？辟谷三天呀，那你容易错过辟谷最美妙的时期。一般来说，七天为辟谷的一个小周期。在这七天当中啊，每天的感受都不一样，主要会经历一些馋呀、乏力呀，会排出不同颜色形状的宿便等。而三到四天是辟谷的尴尬期，在这个阶段身体容易感到乏力，有些新人因此产生惊慌，会中断辟谷。其实大可不必担心，这个时候啊，可以喝点水，吃颗红枣，休息一下，或者出去走走，很快身体就会恢复活力的。等过了这个阶段啊，辟谷状态渐入佳境，就会体验到新的美妙。这时啊，你就能体会到我们所说的神清气爽了。